丫头，你想多了，这就是老鼠仔。苏小璐闻了闻，小东西没有什么气味，大熊身上是非常腥臭的，各种说明他和大熊没有任何关系。但万一是呢？动物是会认主的，苏小璐决定先养着，就算不是，他也没多大损失。这玩意儿不知道能不能养活，你上哪儿给它找奶水去？有些野果的汁水就是甜的，我就是想试试看，能活下来最好，活不下来也是天命。啊，你高兴就行。龟油是不在意苏小璐养不养，反正丫头有她自己的主见，这点小事养了也没什么，吃点果汁能吃多少，随便找一找就一大堆呢，说不定果子没吃完，这老鼠崽儿就死了呢。一大块的熊皮被剥下来，足足有上百斤。收拾好之后，三人一起回去。等他们走远了之后，白许和白柳飞身上前来。白柳看着大熊的尸体，沉着脸。白许看他不高兴，忍不住提议：婆婆，要不要我们去抢他们？蠢货，不说那是三人，就是那2个年轻的，你我联手都不是对手。走了。白许看见一团白色的东西，他伸手捡起来，他看了看那大熊。婆婆，我捡到个小崽儿，我们把它养起来，说不上这是大熊的孩子呢，或者是其他宝物的孩子。异想天开，如此庞大之物，怎么会生下那么点儿大的东西？不过是阴暗地沟里老鼠繁殖的恶心东西而已。你看它那长尾巴，连这都认不出。白柳嫌弃地看了一眼，转身就走。白许抿着唇，眼里升起厌恶，他没说话，只是把手里的东西丢掉，快步跟上了白柳。而那一团还有微弱气息的小东西发出了细微的哼唧，似乎知道自己命不久矣。他费力地朝着那庞大尸体爬去，是母亲的气味。苏小璐找了野果子碾碎成汁液，用一根空心植物做吸管，把汁液吸给小东西喝。因为是甜的，小东西仰着头，努力卷着吸管喝了起来。没喝几口，肚子都鼓起来了，看着还有点可爱。空间可以放活物了，这小东西爬都爬不动，在空间做个窝，让它在里面时不时意识沉入空间，给它喂一喂。回到营地，发现已经有人有不少收获了，大鸟、鸟蛋，还有一些漂亮的野鸡、狼獾之类，大点的也有。这些狼都比在外面的那些大1倍。有大锅，苏小璐开始炼制成丹药，他拿3成做提成。有人不忿，说他又没出力，凭什么就能拿3成？苏小璐也不想解释，爱干不干，不干拉倒。动物太多了，的确不好携带，而经过提炼，炼制成丹药之后，就凝聚那么几小粒，但吃一粒，顿时就能感觉热血沸腾。周恒受伤的那一位手下，吃了1粒丹药之后，他的手伤复原了。除了第一天遇到一只巨大的大熊外，后头遇到的大型兽类多是跟牛那般大，都是皮糙肉厚，费点力也能杀死了。他们也遇见了一些最早进入丛林的人，他们武力都突破了，但也有的没有踪迹。联想那头大熊，应该是有人丧身于他掌下。苏小璐每天把炼制的丹药划分清楚，他拿他该拿的，多了也不要，但少了他也寸步不让。见危险不大，也有人不再找他，决定自己烧制锅炉来弄。制造锅炉，大家齐心协力，2天就烧制出来了。学着苏小璐的法子来提炼，但结果却不尽如人意，效果不佳，出品的几率只有苏小璐的1/3。那几人的脸色都很难看。白柳眼神沉了沉，白许垂着头不敢说话。他悄悄看了苏小璐好几眼，心里有一种很奇怪的感觉，这个人怎么能这么厉害，有那么好的武功，还有那么好的医术。他看守那么多大锅，却每一锅都出好丹药，他是怎么做到的？连药师，这是今天的份儿，麻烦你了。
胖大叔和2位好友拖着一头大牛来，见着唱反调的那些人没得好果子，又是和白柳白许有过节，他心情顿时大好。炼药师是他们给苏小璐的称号，大牛的皮由苏虫来剥，因为那么锋利好用的刀只有他有，皮直接归他，不剥皮就没办法提炼。如果利爪尖锐的要留下爪子做武器也可以，苏虫只要皮。在这短短半个月，这周围已经搭建起了木屋，丛林高。苏小璐每次看着都有一种原始世界搞基建的感觉。还好大家收获都很不错，他能感觉到体内内力醇厚，灵气充裕，所有人都是一样，所以大家都舍不得出去。白柳那边炼制了4回，都以失败告终，他们只好重新厚着脸皮来求苏小璐帮忙提炼。苏小璐也不拒绝，就是多看几口锅的事情，而且用的还是他们自己烧制的大锅。这片地狱绵延看不到尽头，整整2个月，大家都尽兴地采摘丰厚的果实。晚上的时候，苏小璐沉入空间查看小东西，她睡得很香，吃着果汁竟然也活下来了。但她生长得好慢好慢，都2个月了，只长大了一点点，比最初多了半个拳头。身上白毛很柔软，毛发也长了很多，这样一看就知道不是老鼠了。苏小璐把它捧在手心，小东西还没有睁开眼睛，但已经熟悉了苏小璐的气味，一个劲儿的在他手心蹭着。苏小璐玩了一会儿就放回窝里，翻着小肚皮睡得很香。苏小璐伸手戳，他用2只前爪抱住苏小璐的手指，这样看着苏小璐又觉得有点像是蜜袋鼠，很可爱。苏小璐出了空间，如今已经是9月里，天气开始转凉，不怎么热了，夜里已经冷了，有的时候他都能听到有人冷的牙齿打颤的声音，这里面似乎比外面冷呢。利益可以战胜寒冷，进来的时候是夏季，大家都穿得单薄，哪怕现在冷了都舍不得离开。9月中旬，苏小璐吃着烤肉，拨动火堆，她小声地问苏虫：有决定什么时候出去吗？皇帝说收拾2天就出去，去准备充足了再来。行吧，也该出去了。要是能四季如春该多好啊。胖大叔感叹了一声，这2个月来虽然一直吃大肉，他还是瘦了。刘子金已经把皮革穿在身上了，还是冷得厉害，晚上根本睡不着。周恒给了丹药，他吃过2粒后，多余的就留下来了。听着胖大叔那一声感慨，他也失笑，不由得想，如果有火就好了。很冷，但还是不知不觉地睡着了，迷迷糊糊的，他感觉身体非常温暖，一股暖流直往他的身体游走，他是被打醒的。子健，你身上着火了，快就地滚几圈灭火呀！苏虫打醒了刘子金，抓起自己身上的皮子去浸水，然后就去扑刘子金身上的火。刘子金也吓了一大跳，他跑出门就在地上滚，但这火怎么都灭不了。刘子金的动静吵醒了其他人，纷纷出来看，看着刘子金成了一个火人，都唏嘘不已。这火好似只烧刘子金而不烧其他人，刘子金所过之处树木也没有燃烧起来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这火怎么这么邪门？有人疑问出声，这火也太古怪了，怎么只烧刘子金而不烧其他人？刘子金见灭不掉，而这火还在朝着他全身蔓延，他现在下半身都被包裹了，但他一点痛感都没有。周恒脸色沉重，水朝着刘子金身上浇也不行。阿虫，我没事，这火一点也不疼，我感觉很温暖很舒服的，只是不知道我还能不能活下来。本以为在这丛林里再也没有比那大熊更危险的了，而这2个月以来，除了进来时遇到的那大熊，他们的确没有遇到过其他的危险。他突然着火了，一下子让人清醒过来，
这个地方是未知的，是神秘的，会发生什么，人永远想象不到，会遇见的危险也是人预料不到的。阿虫，我若殒命于此，今后还望你多照拂慧兰母子几分，真的是对不起你。你帮我诸多，我还没有回报，却又要拿你更多。刘子金像是在交代后事。苏小璐看着刘子金，他好似知道了什么。刘大哥，你听我说，这个东西不一定会伤你性命，你现在要集中精神去感受它，和它对抗，不要让它占据你的心脉，你的意识要时刻保持清醒。刘子金，你按小璐说的去做，不要分神。我们不会照顾你的妻儿，要照顾他们的也只能是你自己去照顾。王慧兰母子需要的是你。听着，我不答应你的要求。苏虫顿悟，他立马严肃冷决地拒绝了刘子金托孤一样的行为，断绝刘子金这个念头。刘子金心神恍惚，顿时感觉到了疼痛。他看向苏虫，苏虫直接偏头不看他。刘子金，我们萍水相逢，没有什么情分，你的族中堂兄都要顶替你的功名，你觉得我能相信你吗？你要考验人性吗？1年半载我还有那个耐心，10年20年没有人能做得到。我还有妻子，我去扶照别人的妻子孩子，我的妻子会准允吗？刘子健，你听好了，我已经不是从前那个苏从了，我有我自己的家，在我心中我自己的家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不管你身上这是个什么妖魔鬼怪，你都要必须战胜它。苏虫说完背过身去，这个时候他不可能给刘子金任何希望。他知道这些话都是很残忍的，但也是不争的事实。刘子金聪明，他比谁都懂。刘大哥，别认输，你就一定会赢。你别忘了，曾经的你是怎样拖着一条快废的腿去赶考。我记得你说过，即便是死，也要死在赶去的路上，而不是从一开始就认输。你的母亲好不容易过了几年好日子，慧兰嫂子需要你，安哥也需要爹爹，他们都在等你。他相信刘子金不会放弃的。要知道，曾经的刘子金那么柔弱的身躯，拖着快废的腿，都能走了那么远，说是刀山火海踏过来也不为过，他不会放弃的。刘子金的状况和之前周志遇见的一样，而这样的事情外人无法提供任何帮助，只能靠着自己的意志力来战胜。刘子金在地上蜷缩着身子，疼痛让他想放弃，但脑海里尽是王慧兰和孩子还有母亲的身影，抵制反抗真的很疼啊。他努力地回想，想起了母亲含泪坚决的神情。子金，娘相信你，你一定能做到的。去考，去考，娘便是死了也瞑目。所以他用尽全力离开，跛着脚，心中只有那一个信念，靠着这个信念支撑着他走了那么远。他在努力，老天也没有辜负他，他遇见了苏虫。如果他在半路放弃了，也就不会遇上苏虫了。命中有贵人，但自身努力也不可少。刘子金，曾经的你可以，如今的你也可以，不过是一点肌肤之痛，怕什么？曾经身后只有母亲，如今身后多了妻儿，他更不能轻言放弃。熬住，熬下去，一定能熬出头的，一定可以坚持住的。哪怕疼痛席卷所有的识海，他也扛住了。这熊熊烈火再也没能多吞噬他一分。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。刘子金带着所有的执念念叨着，正是这一股死都不放的执念，让他生生地熬了下来。从天黑到天明，他身上的火焰渐渐消失。怎么样？他现在是没事了吗？苏小璐上前伸手捏着刘子金的脉搏，给他把脉。脉象有些虚弱，有些虚脱无力。苏小璐拿出药瓶子，倒出一粒保命药给刘子金喂下。小璐，我是不是没事了？苏小璐看了看刘子金手腕，没有什么痕迹。你静下心来，感受一下，看看还能感受到什么入侵吗？
刘子金照做，片刻后他摇头，什么都没有了。这么多人在，苏小璐决定等会儿再和刘子金细说这件事。刘子金被送回了木屋休养，他突然出现意外，是所有人猝不及防的。一时间，人们探寻的心都冷却了，都想催促周恒快点下决定离开。之前他们不想走，现在他们想早点走。这里面好古怪啊，这天气跟寒冬腊月似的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要冰封下雪。我要是能掌控冰雪就好了。三三两两的围坐在一起，有人随口一提，其他人都是笑着附和。你要是能掌控冰雪，那我还能控水控草木呢。有人说能控制雷电才厉害，看谁不顺眼，咔嚓的一声就给他一个闪电。除了一开始出现变故吓着了他们，但待了半天也没有再有意外，大家又放心下来，开始说说笑笑。听着外面的喧闹，木屋内安安静静的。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没事了，精神很好，而且还有点奇怪，说不来什么奇怪，但我感觉有点不太一样了。把衣服脱了，我看看。刘子金有些不好意思，但想着苏小璐是神医，他依言脱去衣服。他看见了自己手臂上的一个红色痕迹。小洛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苏崇等人都皱眉。这应该是火印记，你试试看，看看能不能随心所欲地掌控火。刘子金听着都觉得太荒唐了，怎么可能会掌控火呢？如果他能掌控火，那他就把火弄在手心看一看。这念头刚起，他就被自己吓了一跳，不只是他，苏崇几人也吓了一跳。刘子金的手心突然就冒了一团火，温度还很高。子金！苏崇有些担忧，刘子金也张大了嘴巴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手心的火球。他捏紧，他的拳头就成了火焰拳头，他一点也不痛。他伸出另一只手，心里念头刚起，手心就冒出了一个火球，他两只手都成了火球。他想着收回消失，双手的火球也在一瞬间消失得干干净净。所以子金这是因祸得福了，从今以后他就能掌控火，他就是火的化身了。目前看来是这样的，没错。刘子金和周志一样，都感应到了一种能力，并且将之收服为己用。好好休息，暂时不要让别人知道。周恒嘱咐了刘子金一句，这是刘子金的机遇，是好事。刘子金点头应下，他心里很安心。他一直都是文弱书生，身体不够强壮，是人们口中的儒雅贤士。他其实不想当什么儒雅贤士，他很羡慕苏崇有好的武艺，而现在他可以掌控火，这代表着从今以后他不仅仅是儒雅贤士，在这个开始变得光怪陆离的世界上，他也能保护妻儿，争一个立足之地了。他太高兴了。小陆，阿志和你在海上。出了木屋，周恒叫住苏小璐，他犹豫了挺久，还是问出了口。三哥，目前我也还没有弄清楚状况。这个能力是怎么选人的，他并不清楚，但过程都是痛苦的，这无需质疑。刘子金很痛苦，周志也很痛苦。刘子金的印记在手臂上，周志的印记在手腕上。刘子金的印记是一圈红痕，周志的还有叶子，有相似，却也不尽相同。准备一下，明天就回去了。周恒没有再问，他把命令传下去。来这里面也够久了，也是时候该回去了。天快黑的时候，出了意外。他奶奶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有人暴喝出声，营地火光照耀，有好几人身上都起火了，还有人冻成了冰块，有人身上被藤蔓缠绕，有人被一层水膜覆盖，各种各样的怪事发生在人的身上来。这个时候，他们发现不管多高的武功，现在也是没有用的，内力使不出来，身上发生的改变也不会停下来。这个时候，有人朝着苏小璐大喊：
雷老师，救命啊！大家听我说，这可能是你们的一种机遇。遇见之后，没有任何人能够帮助你们，你们只有靠自己去战胜它才能成功。和这种能力对抗，只能靠自身的意志力和精神力。苏小璐用了内力，她的声音能盖过所有惊恐的哀呼，传入每个人的耳朵里。有的人听了，已经坐下来，开始心神守一来对抗体内这奇怪的能力。一旦抵抗，都纷纷发出了痛呼。有人暴跳如雷：我插你奶奶的腿儿，怎么这么痛啊？痛死老子了！哎呀，这简直是拿刀子剜肉啊！哀嚎一阵一阵的起伏。娘的，早知道这么痛，我就不想当什么神人了。有人把自己受罪微微想得太多，痛得骂骂咧咧的。苏小璐听着这句话，却一下子恍然大悟。她明白了，是感应，这些能力都是能被感应到的，心有所想，感而有应。苏小璐对着周恒、苏崇几人说道：这些能力是可以感应的，心有所想，感有所应，疼痛是能力的一种考验。至于考验失败会怎么样，目前我就不清楚了。听着他的话，大家也在一瞬间恍然大悟，好似所有的迷雾一下子都推开了。风雨雷电金木水火土，或者是其他的东西，只要能想到的都是能够被感应的。想要获得能力，自然就要经受考验。世上可真没白吃的好事儿呀，这些痛苦只怕是非常人所能熬啊。吴老头叹了一口气，他都这把年纪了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熬得住，还是不要设想那么多，多看看吧。刘子金感应到了火，现在也有人感应了火，这就说明了不是谁先感应了就能独占，不管是什么样的能力，谁都有资格。还是再看看。归游沉思着，目光看着那些痛苦挣扎的人们。从天黑到天明，人们的哀嚎渐渐弱了下来，挺过去的也都只剩下半口气了，没挺过去的双目空洞，神智失常，也有没挺过去的神智完好无损，但丹田全毁，武功根基不存，懊悔、痛苦、崩溃，情绪失控的呜咽出声。20多个感而有应，最终挺过去的只有10个。有5人神志失常，恢复了精神气，就爬起来乱跑，跑入丛林，像疯魔一样又哭又笑。武功根基丧失的也有10人，纷纷都痛哭了一场。而感应成功的人也有强有弱，有的手里能放出水柱，有的是冰柱，还有雷电、火等等。许氏知道弱，都吃起了丹药，服下丹药后，精神明显好了起来。周恒着人送他们离开，大家也都同意了。进来的时候有近100人，在这里面折损了一半。从屋里出来，周恒就下令封锁了自由城。苏小璐在客栈吃了饭，师徒3人好好的睡了一觉。第二天的一早，陈曦夫妻就找来了。吴主，那里面有些什么呀？田氏拧了他一把，对着苏小璐温和的笑了笑，才恭敬地看着吴老头和归游开口：两位前辈，这2个月大周境内又多了2个地方有雾兆，官府派人封锁了，目前还未有大事发生。你们从那里面出来，里面有什么吗？吴老头看了看陈曦夫妻，把屋里面的事物说了一遍，包括心有所想、感而有应都说了。去感应是危险，但也是机遇。两位前辈，你们……田氏看着归游几人，他想问的是：你们感应了吗？吴老头翻了个白眼：看着痛死了，我们不急，再观望观望看看吧。归游附和的点头，他们的确是不着急。就这2日，我们师徒几人就会离开这里。其他地方也出现了雾，是否一样，还得去看看才知道。
两位前辈深思远虑，我便放心了。你们夫妻若是想要感应什么能力，也尽量谨慎点。前辈请放心，我们夫妻会小心的。陈曦摸了摸头，哎呀，吴叔啊，那有什么消息还劳烦你告知我们一声。你们也知道，我和燕娘守着这个小地方，不爱去颠簸。田氏巧笑嫣然，轻轻依偎着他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没什么事情，你们就回了吧。可别在这儿戳我老头的眼睛了。陈曦乐呵呵地带着田氏起身，田氏对着苏小璐温和招手：“小璐，下次再见啦。”陈叔再见，婶婶再见。陈曦夫妻走后，桂游和吴老头就回房间休息去了。苏小璐把小家伙从空间抱出来，放在桌子上逗他玩。小家伙到了陌生的地方，有些不安，直往苏小璐手心钻。苏小璐摸了摸他脑袋，又凑近闻了闻，还是没有什么气味。苏小璐抱着他：“吃不吃奶啊？给你吃羊奶怎么样？”他问店家要了羊奶，闻到奶腥，小家伙明显激动了，小脑袋一头就扎进碗里。苏小璐还担心他淹着，但一连串的奶泡冒上来，不一会儿，小家伙肚子鼓起来，一碗奶也见底了。这会儿这玩意儿就跟吹上的皮球一样，四肢都不着地了，看上去实在是好笑。他还意犹未尽地伸出小舌头舔嘴巴呢。吃饱了就趴在苏小璐手心要睡觉。苏小璐把它放回空间里，也不知道这东西多久才能长大些，反正就先这么养着吧。去看了看灵泉水的鲤鱼，鲤鱼精神气儿也不错。苏小璐出了空间，她出门买了一些奶干放着，到时候用热水煮化给小家伙喝。这2个月来老是吃果汁，也真是委屈他了。晚上的时候，苏虫过来了，一起吃饭。大哥，你们什么时候回？还得看恒弟弟那边，我也不知道。吴老头翻了个白眼，撒谎。苏虫顿时脸就红了，他也不敢看苏小璐。归游也没有说话。大哥，苏虫咽下口里的饭菜，很纠结。小璐，我们暂时还不回。恒弟说还要再去一趟，他想去感应那个东西。大哥不瞒你，其实我也有那个想法。小璐，我知道很危险，但挺过来之后也是有好处的，不是吗？紫金现在可以控火，他的火能化作火球打出来，一旦沾上就一定会被烧伤的。苏虫看着苏小璐，眼里有着不可撼动的坚定。他之所以想去，其实也还有一个原因。林瑶瑶写信来了，她有了身孕，她即将为人父，在这个世界上需要她比以往更强大，才能护住妻儿父母。大哥，就不能再等等吗？苏虫坚定地看着苏小璐，摇摇头，她不能多等。拥有能力，提升能力变强，是必须要走的路，越早越好。4人安安静静地吃饭，吃了饭后，苏虫就准备回了。吴老头叫住他：“等等，迟早也是死，早死早脱生。你们什么时候进去，记得通知我们，我们也还要去一趟。”师傅，师叔，这里太危险了，你们还是等一等再说吧，至少等我们出来再看看。大哥，感应能力这种事谁也帮不了谁，感而有应，我倾向于这是天赐，考验也是天定。早也好，晚也罢，这条路都是自己才能走，这是个人的选择。我们阻拦不了大哥你，同样的，大哥也阻拦不了我们哦。吴老头傲娇的仰头，龟油抱胸，没有表情。早知道我就不说了。他不太能藏住心事，没能骗过师父和师叔去。苏小璐失笑：“哼，这很正常嘛，在我这么厉害的2位师父面前，你当然藏不住啦。不过这也印证了你内心纯良啊。这件事咱们谁也不用担心谁，我们都能熬过去的。看我龟油师父多么的气盛潇洒，我师父嘛，虽说是年纪大了点，但我还没有长大呢，我都还没有好好的孝敬他呢，他可舍不得走。
还有我自己，我才13岁，我大好的人生都还没有开始呢，我就更舍不得死啦。你娶大嫂嫂可不容易呢，我猜啊，你更舍不得。那疼痛许是疼了些，但只要有信念就可以支撑下去，何愁熬不过去？所以小事情啦。只要心中信念足够坚定，就没有过不去的坎儿。啊，行，那我回去了，确定了时候我再来告诉你。听着妹妹这么说，苏虫也觉得不是多大的事情了。苏虫离开后，吴老头叹了口气：哎，丫头啊，要是师父熬不过去，你可别心软，直接结果了师父，别让师父疯了一样的到处跑，那样埋汰的活，师父宁愿要一个痛快。刚刚那狠话，也就是在苏虫面前说说。哼，你想得美！丫头武功没我高，我不准她杀你，她能怎么样？你要是疯魔了，我可不准丫头杀你，就让你屎尿失常的活着，将来死了，刻进你的墓志铭上，成为你永远的污点。等我到了下头，我还要详细的说给你听，让你做鬼都没尊严。龟友冷漠又无情，说完扭头就回房。吴老头气急败坏，颤抖地指着龟友：你半天说不出第二个字。龟友心情大好，吹了声欢快的口哨。吴老头气得直跺脚：师傅，要不您还是努力熬着吧。龟友师傅武功高我一大截，他也是我师傅，我不能以下犯上。最主要的是，我也打不过他呀。请恕徒儿无能。苏小璐低着头，憋着嘴角，努力不让嘴角上扬起来。他家老头的对手还得是龟友师傅才行。吴老头一跺脚：气死我了！我一定要感应一个厉害的，把那死龟友按在地上摩擦。苏小璐认可的不住点头：丫头，你也要感应一个厉害的，咱们师徒一起上，就不信收拾不了他。苏小璐非常认可的点头。吴老头背着手回房了。经过龟友的一通刺激，吴老头最后那点不成功求解脱的心思也没了。龟友是什么人呐？他可太了解他了。别以为这是狠话，龟友绝对是说到做到的人。若他真疯魔了，他就不是无神医，龟友不会拿他当神医看待了。往日的旧情一点不念，绝对会狠狠地羞辱他。所以为了保住这老来的尊严，吴老头咬牙切齿，也不再存那念头。不就是痛了点儿，他一定能熬过去的，他要活100岁。苏虫回了宅子，周恒在写信。回来了，小陆他们怎么样？有什么打算？他们应该是要走了吧？是去燕州还是万州啊？小陆他们要和我们一起再进一次。不行，这危险太大了。我不是让你别告诉他们。阿丑，小陆还小，吴师傅和龟友师傅年纪都不小了，他们不用这么冒险的。唉，我也是这样想的。不管他们是什么样，只要我还有一口气，我就会保护我的家人。但我拘束不了他们任何人。龟友师傅有他自己的决定，吴师叔也是，他们都是自由潇洒的人，什么样的事情只要他们想做，就没人阻止得了。相反，他们不想做，我也勉强不了。苏虫颇为无奈。其实别说是苏小璐他们了，就是赵氏和苏三郎，他也阻止不了。苏三郎从他们懂事之后，就教导他们尊重他们做的事情。他们一家人都遵从一个宗旨，那就是决定是自己做的，只要自己想好了，自己能负担后果了，自己不会后悔了，那就是什么事情都可以做。人生难得这一世，做个清醒自由人是他们的幸运。怪我。周恒揉了揉额头，如果他不起义，也就不会有这样的事情了。苏虫拍了拍他肩膀：恒弟，不要把这些揽在你身上，
就算没有你，我也会走出这一步，小鹿也会，郭游师傅和师叔都会。瑶瑶有了身孕，我就要当爹了。我相信我自己的信念足够坚定。恒弟难道不相信自己吗？我当然相信我自己，走到今天并不容易，我还要和小玲道白首呢。苏小玲还在等他，他为他付出了这么多，他岂敢辜负？他想去，就是因为心中有坚定不动摇的信念。四目相对，都看见对方眼中有坚定的信念，两人都笑了。下了决定，周恒很快就定好了时间，这次进去是9月23，这次进去就没有召集任何江湖人了，随同的只有周恒在这边的亲信，再加上苏小璐、吴老头和归游师徒3人。雾的确是比之前淡了很多，这次进去没多久就遇上了一些小畜物，和兔子一样有长耳朵，跳跃行走，只是和外面的兔子有点区别，它们看起来比较丑，但还是要称之为兔。或许是那大熊死了，这一片林子开始有很多动物的痕迹出现，依然是直入腹地。这一次他们又多走了一天，越深进灵气越浓厚，但危险也会更大。安营扎寨后，第一批人开始冥想，苏小璐师徒3人就在第一批人中。苏小璐闭上了眼睛，他放空了思绪，就如吴老头所说的，要感应就感应个厉害的。可到底什么是厉害的呢？精神放空后，渐渐的感觉就奇妙起来，四周好安静，周围好似有很多很多的光点移动。心中有个声音告诉他，抓住就好。苏小璐想要睁开眼睛，却怎么也睁不开。抓住什么？他怎么知道自己抓住的是什么？他怎么知道抓住的是不是自己想要的？抓还是不抓？苏小璐犹豫不决，好似知道他心里怎么想的一样。很快他的感受就更加真切了，有什么东西拂过他的身前，沉甸甸的，他知道这是金。还有清新的树枝拂过他的头发，甘甜的水，生命之泉，能焚烧殆尽的火，养育万物的土等，还有冰、雷，各种各样的拂过他身边，他们都在传达一个信息，抓住就好。这下他也知道是什么了，抓还是不抓？其他人现在是什么感受，和他是不是一样的？苏小璐不急，心思越来越放空，渐渐的他的感受又更加清晰了。这一次他感受到了更多的能力，它们都是有形状的，不但有形状，还有大小强弱，一丝一丝的，像是缠绕在一起的线团，就在他面前飞舞，等着他伸手抓住其中一根。无论是什么样的能力，贴近的时候他都能感觉到很温和，他们和他贴，非常的友好。苏小璐没动，任由时光慢慢过去。他不知道过去了多久，他眼前一片明朗，他竟然看得见了。在他眼前是一个绚丽多彩的画面，那些所有的能力一丝丝的化为彩带，在他面前飞舞来去，颜色有深有浅，大小不一，还有一些像是星星，散发着光亮，在视线所及之处简直多如牛毛。他仔细观察着，星星闪亮的颜色并不统一，也不重复，也就是说每一颗星星都是独一无二的。苏小璐伸出手，他决定抓住水，他喜欢水。一颗闪闪发亮的星星缠绕到他的手臂上，他感受到了非常的亲切，水从他手心而入，缓慢的要流遍他全身来。苏小璐坚定自己心中的信念，我不惧怕任何考验，我已经做好准备了。丫头，快醒醒啊！耳边有急切的声音在呼唤，苏小璐不由得皱了皱眉头。她睁开眼，看见自己全身覆盖着一层水膜，
就剩下一个脑袋在外面了。外面天早已大亮，他的师傅们都在焦急地看他。吴老头脸色苍白，有些虚弱。臭丫头，你要是敢挺不住，老夫是不会放过你的。就让你做个疯丫头，吃别人不要的，比猪食还难吃的，就拿给你吃，让你屎尿都在裤子里也不管你。等将来老夫死了，到下头来还要狠狠地羞辱你。臭丫头，臭丫头，你听见了没有？吴老头把龟油用来威胁他的话，反过来威胁苏小璐。若不是老头已经开始涕泪横流，苏小璐都要信了。吴老头性子冷漠，不喜欢女子靠近，哪怕是他，老头都会很嫌弃。但他心底是喜欢他这个徒弟的，宝贝心肝似的护着。如今虽说着威胁的话，却也没半分威慑力，叫人一看就知道他说得出做不到。师父，苏小璐艰难地开口，她感受到了疼痛，好疼啊！她还是努力挤出一个笑意给老头，她不会随意放弃的。我还要给你养老送终呢。苏小璐对着吴老头笑着，疼痛让她大汗如雨，面目也不受控制的扭曲。她想，这会儿肯定好难看。丑死了！老夫可不是为你哭，老夫是为自己哭。你这丫头糟蹋了老夫多少心血，白花花的银子都叫你用了几十万两，你敢死一个试试？你这辈子不连本带利还清楚，你想死，没的你门儿都没有。师父，真的好疼。疼，实在是疼。苏小璐找不到言语来形容这种疼痛，感觉每一个细胞，每一根头发丝都疼得她要疯。她想哭，却连哭都做不到。小璐，你一定要坚持住，爹娘还在等你呢。有件大事哥还没有告诉你，哥要当爹了，你要做小姑姑了。小璐，你听见了吗？苏小璐看去，大哥要当爹了，他要做姑姑了，苏家要有长孙了，他当然想看了。小璐，不要放弃，你一定能挺住的。周恒也开口给苏小璐鼓励。啊，姐姐没怀孕吧？你猜。周恒没有明说，让苏小璐自己猜。苏小璐脑子里面好似有锤子在捶打，一时间她也难以分辨周志的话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她实在是太痛了，她看了一圈，发现一起感应的竟然只有她是最后，而且非常的危险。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啊！臭丫头，臭丫头！哎呀，好徒儿，好徒儿，你别死啊！为师这把年纪了，受不住打击了呀！苏小璐，丫头，丫头啊！师父对你掏尽了心血，你要是没了，师父也活不下去了。你这臭丫头，他真不心疼师父吗？忍心看着师父这把年纪，还要白发人送黑发人。臭丫头，快点张嘴，把这些药全都吃下去。吴老头捏开苏小璐的嘴巴，一股脑的就灌药下去。苏小璐噎得说不出话语，泪水直流。她或许不是被疼死，是被噎死，拼命下咽着。咽下去之后，她才松了口气。她不知道吴老头都给她吃了什么，她感觉她的经脉都要爆了，内息一下子就炸开了，四处乱窜。她感觉她的毛孔都张开了，沁出血珠，但同时又有一股很奇怪的感觉包围了她，是浸透所有经络的，是舒适的。她整个人在修复、失控、修复，反复的饱受折磨。看着吴老头哭得鼻涕都冒泡泡，苏小璐痛到扭曲的脸竟也忍不住扭曲的笑了。
但笑容没有持续几息，他又疼痛的嘴角抽动。在这短短的3个时辰，苏小璐觉得好似度过了无数年。就连吴老头嚎哭的眼泪鼻涕掉在他身上，他都没时间嫌弃。他想说话，让老头远离点儿，他好害怕老头哭到真情处的鼻涕掉在他嘴里，他太疼了，他闭不上嘴巴怎么办？好疼啊，好疼啊！为什么不能晕过去啊？很难挨，可放弃又是从来没想过。他活了2世，好不容易才走到今天，一家人平安富足，他也是小有名气，权贵势力中心的宠儿。他放弃了，以前吃的苦不就白吃了？如今和他深交的有明王周至，2人是过命的交情了。金贵的大皇子，未来的皇帝是他的3姐夫，最疼爱他的姐姐是大皇子妃，将来还会是一国之母呢。他大哥武状元，将来立下战功，做个定北王定南王不成问题吧？他二哥文状元，才华出众，聪慧无双，今后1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宰相必定有他二哥一名，他在大周里可以横着走啊。有独一双绝的神医师傅，刀剑第一的师傅，这么好的身份，上哪儿再去找第2个去？死是万万不可能的，他不嚣张跋扈的活个100年都对不起他这身份，再疼他也不怕。苏小璐心智很坚定，她坚信自己能挺住。5时过去，她的疼痛开始锐减了。吴老头已经哭昏过去了，被抬下去休息了。他的身边围着的是苏崇、周恒，他们都握着他的手，没有言语，只是让他知道他们都在。归友也在身边，他一改往日的冷傲蹙眉，眼神里有着担心，对上苏小璐的眼神。丫头，你忘记你答应过你大表哥的承诺了吗？你要是没了，这个承诺就不作数了。你好好想吧，你要是失约，你大表哥会多失望。我听说他这1年多以来已经褪去了所有的浮躁，如今就等着你守约了。苏小璐眼眶微红，是啊，他不能死，和齐行风的1年之约已经到了，他还没有兑现诺言呢。我不死。他用尽了力气说出这几个字，他会熬住的，一定。随着天渐渐黑了下来，苏小璐身上的水膜依然还在，还包裹着她的一条手臂。她的精神越来越差，吃再多的大补药都无济于事。迷迷糊糊的，她听到了许多争吵的声音。都怪你，别以为老夫不知道，你就是嫉妒你那弟弟比你强。我家丫头要是出事，老夫拼了这条命也不让你好过。为什么会这么久？为什么他会疼这么久？老夫的心要碎了，我的好徒儿，我的心肝儿。苏姑娘出事，我们主子也不想，这不能怪我们主子。就是怪他，都是他的错。我从小看他就不是个好东西，道貌岸然罢了，还真以为他是什么好东西啊？呸！那吃人地方出来的，能有什么好心肝？师叔说的没错，一切都是我的错。师叔想要怎么惩罚我，我都绝无怨言。这条命本就是师叔给的，师叔想要拿去也无所谓，我愿以命偿命。苏小璐艰难地睁开眼，她很想说不要吵，别吵架。苏崇紧握住苏小璐的手。小璐，你听见了吗？恒弟弟和吴师叔吵起来了，你若坚持不住就要出事了，师叔就你这么一个徒弟呀。苏小璐看着苏崇，她很想说快去劝劝呢。苏崇却好似看不懂，只有发红的眼圈，还有那一滴一滴滚烫的热泪落在他脖梗里。小璐，你若是出事了，大哥该怎么跟爹娘交代？小璐，
如果这是正常的世界，大哥宁愿永远都不要好起来。师叔接受不了，大哥也接受不了失去你。为什么你会痛这么久？说是可以，疼痛都转移到大哥身上该多好啊！他的一字一句也好似滚烫的刀尖，刺痛着苏小璐的心。他也流泪了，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会痛苦如此的久，这不是他能改变的。或许想要获得的和别人不一样，要付出的代价就更惨痛一些吧。他不是能扛痛的人，他也没有这么痛过，2辈子加起来都没有这么痛过。坚持很难，但放弃他从未想过。不管多痛，不管痛多久，总有结束的时候。而这会儿，苏小璐看不见的地方，大家都眉头紧锁着。小璐的情况太特殊了，能做的不能做的都做了。都说缘分来了就相聚，缘分散了就分开，区区凡体哪能掌控？他也一直看得很开，但这会儿这样显而易见的，他却死活不信。狗屁缘尽，滚他的！不管他们用什么办法，苏小璐还是昏睡了。这一次无论谁来叫都叫不醒。他手臂上的那条水魔也依然在，没有消散，但也没有消失。渐渐的天又亮了，苏小璐还是没有醒来。吴老头哭得眼睛都肿了，嗓子都哭哑了。又是一天天亮，这会儿苏小璐已经疼了3天3夜了。主子，快醒醒啊！吴神医前辈，你们快醒醒！苏姑娘身上的水魔没有了。臭丫头啊！他以为苏小璐死了。苏小璐艰难睁开眼。师父，我好饿。他也是被吵醒的，醒来身上没有任何不舒服，只有饥渴。望着白发苍苍的可怜老头，苏小璐瞬间就鼻头发酸，可怜巴巴的撒娇。你这死丫头，吓死老夫了！吴老头愣神了一下，才喜极而泣，高高扬手，轻轻落下，打了苏小璐一下。苏崇、周恒、归游都出现在苏小璐的视线里。大哥、三哥、归游师父，我没事了，对不起啊，让你们为我担心了。没事就好，我给你弄东西吃去。归游师父，你哪里找的呀？一道羊叫吸引了苏小璐，她看去发现了一头大母羊，还有一只小羊羔，想要去喝奶，都让归游一脚踹开了。苏小璐觉得又好笑又无奈，她好幸福啊，身边的朋友、家人、师傅都好疼爱她，即便是常年冷漠无情的归游师傅，也会为她做这么幼稚又可恶的事情。小羊，对不起了，我保证再多喝2碗就把你的羊娘还给你。吃了2碗热乎乎的羊奶，肚子舒服了，就开始吃肉。吃了2个大鸟腿之后，苏小璐精神就饱满了。大家把她看了又看，不用苏小璐特地猜测，都知道他们这会儿有多疑惑。小璐，你感应的是什么？他们说感应这件事好似就是在大海里面捞东西，其他人感受都差不多，你呢？接什么接？丫头，睡觉休息。吴老头白了周恒一眼，跟护犊子的老母鸡一样。师父，我不想睡了，我都睡了3天了，已经睡够了。在大海里面捞东西，这个比喻是正确的。大哥、三哥，我不知道所有人的感受是不是一样的，但是你们听我细说。一开始我能够感觉到很多的东西围住我，他们会在我的身边拂过，让我能够感知到那是什么，各种各样的能力都有，但是有多大我是不知道的，心里会有一个感应，抓住他们就好。但是我当时没有动，我多思考了一会儿，后面的感应会更加的清楚，我能够看见那些是什么样的，丝丝飞舞，大的小的，会发光的，让人眼花缭乱。我不知道我的选择是不是正确的，但是我选择了会发亮的。会发亮的似乎不多，
其实当能够感觉到有的大一些，有的小一些的时候，就可以下手了。我真的是太疼了，好难熬啊。苏小璐回想起这3天的痛苦，她感觉从灵魂深处都会发颤，那种滋味这辈子都忘记不了，好似烙印在记忆里，提醒着她得来不易。人心不足蛇吞象，要端大碗也不看看自己吃不吃得下。吴老头气呼呼的给了苏小璐一个爆栗子吃，苏小璐捂着脑袋，哎呦！他很贪心，他一直是很贪心的人呢。不过所幸结果都是好的。哼哼，师傅，你感应了什么呀？吴老头冷傲偏头，但还是在苏小璐面前露出一团雷火。哼，下回不听话就拿雷电你。哦，龟游师傅你呢？你感应了什么呀？龟瑶伸手，有冰灵在他手上结成，寒气直冒。哇哦！龟瑶感应的看来很厉害呀，这要是把人冻成冰块，那不是直接秒杀了？丫头，给我们看看你的。苏小璐心有所想，她整个人一下子被水膜包裹起来，而她身边的龟游和吴老头也一下子被水包裹起来，水泡还能升空。吴老头伸手戳了戳，竟然戳不破。苏小璐将水膜移开，水泼去远处的林子，吴老头和龟游身上的脏污一下子都不见了，整个人变得神清气爽，干干净净。苏虫、周恒都看呆了，苏小璐能控水了，而且看她得心应手的样子，能力还不弱。丫头，你这个能力用来打扫很不错，绝对能一尘不染。以后师傅就不用洗澡了。他只要把水膜覆盖住老头，水就能自动把老头洗得干干净净的。唉，师傅担心死了。吴老头伸手揉了揉苏小璐的头发，语气突然缓和。师徒2人都差点泪奔了。小璐，今天你啊，好好休息，晚上我们也要开始感应了。周恒笑了笑，有了苏小璐给的消息，他们一定能获得更想要的。苏小璐想起迷迷糊糊听到的争吵。三哥，我之前迷迷糊糊的，好似听到了你和师傅吵架，你别往心里去啊。师傅就我这么一个徒儿，我就是他的心肝，所以他才会。小璐，师叔没有和恒弟吵架，吵架是假的，想要刺激你才是真的。苏小璐情况危急，所有能想到的方法他们都试了。他在意的人，吴老头其实挨个都骂了一遍，只是后来他昏睡了，没听见。不只是周恒，包括苏虫在内，苏家一整家都在其中。因为吴老头骂的时候，苏小璐明显有反应，他会担心。哼！吴老头哼了一声，手一背，转身出去了。龟瑶也出去了。不过，小璐，师叔真的很心疼你，就连我师父也是。你没有意识的时候，2位师父变得非常可怕了。幸好你没事，不然大哥也要内疚一辈子，永远都不会原谅自己。苏虫没有说完，温和地笑了笑。大哥，我还记得你说我要当姑姑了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瑶瑶有了身孕，已经2个月有余了。哈，真好。不知道是个男宝宝还是女宝宝呢？苏小璐笑着想象了一下，感觉心里甜滋滋的。不管男宝宝还是女宝宝，爹娘一定都会喜欢的。他的大哥要当爹了。小璐，你好好休息，有什么事情叫他们就好。周恒起身出去，今日林中难得有阳光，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，是好消息。有了苏小璐详细的心得，他相信他们也能得偿所愿。苏小璐只是一个小姑娘，她用事实证明了，只要自己不放弃，就一定能熬过来。大哥，你一定要记住，不管再多的痛苦，只要坚守信念，就一定能够熬过去。在那么疼痛的时候，我说不出话，甚至都控制不了自己的情绪。但有一点，
我从来没有动摇过自己的心，真的，这里很好很好，我放不下你们所有人。我把过去回想了一遍又一遍，我记得很小的时候，你和哥哥姐姐会把山野里酸酸甜甜的果子带给我，哪怕不小心碾碎了，也不舍得自己吃。你们的怀抱好温暖，好温暖。放心吧，大哥不会放弃的啊。苏虫揉了揉苏小璐的头发，回想过往和家人在一起的日子，哪天都是快乐的。哪怕吃着粗碎的金玉棒子，他都觉得香甜。那些味道都永远记在了心里。弟弟、妹妹、爹娘，无论什么时候回想起来，都觉得心里很暖很暖。岁月不知不觉的已经赐予了他们很多很多的甜，这些甜哪怕未来再多磨难，他们都能撑过去。苏虫起身出去，苏小璐还傻笑了好一会儿，她才开始检查自己身上印记到底在哪儿呢？手上没有，腿上、脚上也没有。她最后心有所想了一下，胸间有点凉意。她低头一看，她的胸口好似挂着一滴凝露，像是水晶一样，好漂亮。她伸手摸，手指有凉凉的触感。她心念一动，有水迅速地覆盖她的双手，好似给她戴上一双透明光膜一样的手套。好舒服啊！她感觉到了水的亲近。水，生命之源，世上的生物生存都离不开水。人就是水做的，水是生命之源，万物之源。苏小璐能清楚地知道，她感应到的水能力，包括胸口处的印记，都让她明白她的水能力是不一样的。下午的时候，苏虫和周恒就开始准备了。他们吃饱喝足，把精神调养到最佳的状态。到了晚上，苏虫、周恒还有一些人开始作定。苏小璐他们和周恒的安危一起守护。苏小璐所说的消息他们都听了，所以一开始几个时辰都很安静，大家就是防着兽类偷袭。在感应的时候，能感受的时间和清醒时候是不一样的，所以上半夜没有人有动静。到了下半夜，大家都开始陆陆续续的有反应了，有的是火，有的是水、木、风、雨等等都有。渐渐的就只剩下苏虫和周恒了。天快亮的时候，苏虫和周恒也都感应到了能力。苏虫身上覆盖了一层金色的东西，像是镀了金身一样。苏虫整个人从四肢开始慢慢变得金灿灿的。周恒身上竟然也是金色，两个人都金闪闪的。很快的，他们就露出了痛苦的神色来。那种疼痛感受过的都忍不住打颤，真的是太疼了。但又没有人能帮，只有自己熬过来。苏虫和周恒都醒了过来，看了看对方，两人都露出了比哭还难看的笑意。因为疼痛，连笑也笑不出来。这个过程是最难熬的，从天明到天黑，周恒开始缓和了。苏虫过了2个时辰也开始缓和了。疼痛过去，一切恢复正常。苏虫和周恒等人吃了一些东西，就安心的休息了。等到天亮后，大家精神都恢复过来。反映的是金属性，我没想到我和阿虫是一样的。大哥，说说你们的感受吧，和我说的是一样的吗？小鹿有点不一样。周恒也附和的点头，是有点不一样。一开始进入那个奇怪状态的时候，倒是和小鹿说的一样，但后来能更清晰的感受到之后，包括后来好似能看到他们的时候，都和小鹿说的一样。可当我想抓住那会发光，就是抓不到。我能感应到，但是就是抓不住。我尝试了好几次，真的抓不住，我就放弃了，然后选了最大的，然后就抓住了。我也是这样的，我也试过去抓，但是抓不住。我还不死心，不想放弃。我试了很多次，然后一下子我发现我看不见那些会发亮的了，就连其他的都开始看不太清楚了。我怕最后什么都没有了，
才下了决定。这其中的深奥，永远需要人探索，可能永远也探索不明白。或许不是我们在挑选能力，是能力在挑选人。哦，这样看来好像是真的。这东西太深奥了，每个人感受到的好似都不一样。哎，对了，问问他们吧。三儿，你说说看。主子，起初是一样的，但手下感觉过了很久很久，那种能清晰感知的感觉并没有出现，一直到下决定，那种感觉也没有过。其他人也都点头，他们在三二前后都没有感受到苏小璐所说的那种感觉。这下大家都沉默了，感应能力本就是一件异常的事，这会儿想不明白也不要紧，将来或许就在不久的将来，所有的谜团都会得到解答。到了晚上，气温下降的厉害，苏小璐睡不着，她走出来发现天空在飘雪花，营地很安静，下了一个时辰的小雪，雪就停了。苏小璐回木屋休息，她将意识沉入空间里。小家伙跟她很亲近，察觉到她来，顿时就哼哼唧唧的要从窝里往外爬，似乎又长大了点儿，这会儿看起来有刚出生的小狗那么大了，白白的绒毛比上好的丝绸还舒服。苏小璐捧在怀中，他就翻着肚皮给苏小璐摸，还是没有睁开眼睛。苏小璐玩了一会儿就放下了。天一亮，一行人开始出去。出去的路上也很顺利，小型的动物不足为惧，大型的没有遇见。那一层雾隔绝两个地域，相比之下，外面一点也不冷。这一次，苏小璐、吴老头和归游是真的决定要离开此处了。周恒也要准备回京了。晚上的时候，苏崇来到客栈，一边吃饭一边问：小璐，我们要回京，你们去哪儿？要不要一道啊？我11月会去京城，这回去要不了那么久，我听2位师傅的。如今已是10月里，他11月要给周芷解毒呢，回京是必然的。我们师徒仨是要四处玩着去，我们和你们走不到一道。吴老头抚了抚胡子，带着徒儿游历，那和赶路就不一样，绕着芙蓉洲走一圈，然后途经冀州，去登一下仙君山，然后再一路玩着回京城，保证11月进京。等年一过，又带着丫头走，这回去更远的北部，绕过北部去西部，然后下南部，最后返京。他们师徒3人可以把出现新地域的地方都去一遍，这一路而去，就不信没有收获。好，那咱们就此道别，师叔师傅一路顺风。苏崇吃了饭就回了，归游盯着吴老头训练，吴老头又开始哀嚎。苏小璐不和吴老头对视，做个瞎子当个聋子回自己房间，只有掐着时间差不多了再出来给老头敷药。收拾完就回屋睡觉了。天还没亮，苏小璐就被动静吵醒，她揉了揉眼睛起来，听了听，好像是陈曦夫妻的声音。没多久，陈曦夫妻就离开了。2位师傅没有来叫他，所以苏小璐又睡了。天亮，苏小璐起来，3人一起吃着早点。丫头，咱们要去一趟榆林，你牛师叔要过世了。牛师叔，他明明才分开几个月，却不想再次见面就是别离。苏小璐想起那一张温暖慈祥的脸，心里有些难过。师傅，那我们快过去吧。苏小璐想起牛仔，一笑很阳光，有可爱的小虎牙，他一定很难过吧。吴老头点头，吃了饭，师徒3人就立马启程去往榆林。榆林有些远，他们到达榆林县内的时候已经是10月16。师傅，我们去哪儿找师弟他们？唉，命如尘埃，自然是最落魄的地方。你牛师叔一生饱受饥贫，死也是如此。吴老头拿了1小块碎银子，
找了街边的乞丐问：榆林县内什么地方最破，连乞丐都不会住的破庙？乞丐乐呵呵的要了银子，见是真的，高兴的收起来。恩人呐，榆林县内要说最破，当属城西3里坡那奸臣庙，既不能遮风，也不能避雨，连乞丐都不会去住，人人路过都要唾弃一口，属他是当之无愧的榜首了。打听到地方，几人就朝着那个地方而去。到达那地方的时候，苏小璐心里一阵心疼，杂草比房还高，屋顶已经破烂的连一片瓦都没有，这里面更是没有人烟，这里也根本看不出有人出入的痕迹。贵友已经抓着吴老头纵身一跃，苏小璐足尖一点也跟上。破烂的宅子里处处都是发臭的青苔和淤泥，在残垣断壁中，苏小璐看见了那一抹让她心疼的身影。离别不过2月，牛老面如死灰，牛仔跪在他身边，嘴里不停地为他念着经文。师弟。龟友和吴老头已经上前，龟友给牛老镀了些内劲，吴老头给牛老把脉，已经取了银针开始施针。苏小璐握住牛仔的手，他心里很难受，牛仔的手好冷，他瘦了，几乎是皮包骨，也不知是几日未进米水了，嘴皮都干裂又血迹，他脸颊还有泪痕。看见苏小璐，牛仔勉强地露出个笑意。师姐，你来了。龟友和苏小璐一起进了榆林县，先买下了宅子，请人过去修建。丫头，你可是想好了？龟友师傅，我手里还有很多提炼的丹药呢，如今这些都是至宝，我卖给一些有缘人是情理之中的事情啊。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的道理，应该谁都懂吧？那就做吧。龟友点头，二话不说就开始准备和苏小璐摆摊子了。天有异变，灵气复苏已经不是秘密。做这个的买卖虽然还没有，但也不代表一直没有。他们只不过是第一个贩卖之人而已。不管什么买卖，总要有人第一个开始贩卖，总不能说第一个做买卖的都有罪吧？丫头有坏水，像只老狐狸，哼，很合他的心。师徒二人一拍即合，当即包了个客栈，弄了个旗帜，就准备开始做生意了。龟友大手一挥，写下了买卖名字，简单直白，上面就一句话：神奇秘境里所得灵药，可让人有几率激发异能。他和苏小璐站在街边，一人手里结成寒冰，一人手里冒出一连串的水泡泡。这样明目张胆地暴露自己有异能，实在的引人轰动。客栈门口几息后就围满了人。灵药遇见有缘人，1000两一枚，单买1万两一枚。若能击中我一下的话，灵药可全部带走。苏小璐声音爽朗，天真无邪的少年模样，一下子就吸引人注目了。这白脸小娃娃一拳能打倒2个吧？顿时就有人蜂拥前来，嚷嚷着要让苏小璐尝尝拳头的厉害。人们几乎是全上，但他们连碰都没碰到，面前就竖起了一面水墙，有一只小而有力的小手挨个的扇过来，打脸的声音此起彼伏，水波将人们推倒在地，顿时哀嚎一片。水墙消失，少年人露出白牙，笑得灿烂。哼，诸位见谅了，请回吧。大家可奔走相告一番，欢迎你们的亲朋好友来碰一碰运气。在下和师傅还会在这里小住半月，半月之后才会离开。这半个月里，在下和师傅恭候任何人挑战，无论是单挑还是群挑，都绝不推辞。而在下也保证不会伤人性命。诸位若是不能在武力上取胜，那拿钱财来买也是可以的。苏小璐一抬手，一股水流拂去，很快狼狈的人们都发现自己神清气爽。看着苏小璐控水的异能力，眼里有着狂热、羡慕，还有嫉妒。为什么这样的好事儿没有落到自己身上啊？虽说被打败了，却没有平复贪婪的内心，反而激起胜负欲。
有人说家里有个亲戚力气非常大，就算不能打败这个少年人，说不定能成功打倒呢。就是打一下就能有1枚灵药呢，说不定有这个幸运呢。一波走后又来一波，3波过后，苏小璐和龟油收了摊子。各位父老乡亲，1天3次的机会已经用完了，接下来我不接受挑战。谁要是不讲理，那咱们不注意伤了谁，可就别怪我了。接下来大家随我进客栈，我们可以接待有财力来购买的人。谁要是有银子，我的灵药就卖给谁。只允许1人1次的进客栈，有缘千两，无缘万两，只认银钱不认人。有缘了，哪怕你杀人放火坏事做尽，灵药在下也卖得。无缘了，哪怕你实世善人，1万两白银，我也绝不会少收取你1文。